这个很新的嘛，19年装的。哇塞，它这个包。这有几个箱子？哎，超级多东西，所以我想说再扔点东西。好，那我先拆开看一下吧。哦，那是不是得关掉啊？我已经拔了。你先看看是哪儿漏水啊？你得看里头啊。不是，我怎么知道里面什么地方漏水？不是，它管子是湿的。这个黑管呢，你看啊，你看这水印儿，你摸。哦，从这里啊，你看，不，水是里面出来的。好几个管子都是湿的。水是从里面出来的。看到是在外面出来。然后这儿水是里面某个地方有问题。这儿也是湿的。对，这根管也是湿的。水是从里面出来的。然后呢，这个边儿我那天摸也是湿的，你看。对，水是从里面出来的。没有家具东西才多呢。我家具都处理掉了。就那一个小柜子，还有个泡水的。对。我看一下水从哪里漏出来的。从这里面漏出来的。你看这里有黄的水，看到吧？哦，这块你看。对。不，你这里它从上面你看到吧？这个水在这里，看到吧？这里有水珠，水从这里漏出来，然后到这个边位是最低边，然后它沿下来在这里。这里还好。就是只有用的时候它水才会漏啊。它管道里面有渗水的呀。管道里头渗水。你还好，漏的不是很严重。是它时间可是不短了，滴答滴答有一段时间了，应该，因为把我这个地方东西都泡水了。但是应该是圣诞节前后的事。圣诞节我过来放这个。我现在要打电话给厂家，在现场打，好吧？